大家好，我是野龙，今天继续钓鱼。昨天下了暴雨，然后降温。今天选的这个地呢，就是这一片潭稍微向阳的地方，这个地方稍微浅一点。我估计是经历过昨天的暴雨降温，然后今天太阳刚出来，鱼肯定会来这个稍微浅一点的滩上来晒太阳。刚好今天我就在这个地方等他们。明天是向路明的生日，然后今天钓一点鱼，最好是能钓一条大鲤鱼，当做送给他的生日礼物。因为我估计他以后应该也挺喜欢钓鱼的，送个大鲤鱼应该是一个最好的生日礼物。找不到那种又避风又向阳的地方，找不到。今天这风太大了，只能钓底了。你钓浮的话，铅太轻，扔都扔不出去。这个饵要稍微大一点，还行。开，中鱼了吗？第一杆。我去！刚才随便戳了2坨下去，竟然中了！我是毛上来的，第一杆就毛了一条鲫鱼。菜都已经安排好了，如果是鲤鱼的话就红烧鲤鱼，如果是鲫鱼多的话，就明天就有一个鲫鱼豆腐汤。小鱼的话就是油炸小鱼，都挺不错的。这个风按说它不可能吹一天嘛。等风停的时候，应该效果会挺好的。这个点今天感觉挺有希望的。哎呀，今天这个风真的是，从来到现在一直没停过，一下子东风，一下子南风。这怎么玩？哈哈。这还怎么玩？竿也扔不出去。嘿嘿，小伙子，哇，大马可！这两天马可还真是大。你看这风稍微小一点，它这个不就上鱼了吗？这个风影响真是太大了。完犊子又来了。鲤鱼来了，哈哈！呜呼，还行啊，哈哈哈！趁这一阵没吹风，扔了一杆好的，我去，果然来鲤鱼了。看一下啊，一个正口，不大，小半斤，哈哈哈！有点东西。这下面是有缘，你看这个肚子里面吃了多少饵，都拉出来了。今天就是风大，风若无大，你看这个阵风真的是错过了多少鲤鱼啊！我的天！好了，风终于停了一下。哎呀，这个壳打得太好，现在一点小口都能看到了。这样钓鱼才有意思嘛。这个钓鱼就是漂有一点的微弱的动作，你跟它斗智斗勇，就那种一颤一颤的，就把你心弦的波动那种感觉才有意思。这风又来了，我的天呐，我崩溃了。小伙子，我去，这条红翅膀真的是漂亮啊！看到没有，鲜红的。哎呀，只能趁着这个风不吹的这个间隙钓2条鱼。现在钓鱼好卑微啊，今天卑微的钓鱼佬啊！这个鸟你还想接我的饵啊？好家伙，我丢出去它从哪里飞过来？钓只鸟也不错，刚刚那鸟估计还有半斤。在鲤鱼里面估计也是2-3斤了。嘿嘿，小伙子你还想跑啊？倒吐了口气，中板鲫。小伙子有点东西，但是东西不多。杨锅鱼，狂风又起。哎，好难啊！
今天就完全被这个风把心态给搞崩了，还是先回家一趟吧。现在3点多，反正也没课。等一下搏一搏下午4、5点的这一个时间段，再补一点窝。好了，先撤。等下过来估计就是一阵狂咳。秋天的蝉在叫，我在亭子边。刚刚下过雨，我懒在，因为我喝不到酒。我咋死的舍不得，都是们全家喊快点走。我拉起你的手，看你眼泪淌出来。我撒飞，我讲不出话来。我懒在，我讲不出话来。我要走了，这牵你的烟火波浪里。黑巴巴的天，好大哦！杨国鱼，时间过得很快，现在都已经6点多了。这一阵可稍微还好，还行，但是都是些小鱼。这个雨呢，反正是断断续续，一直没停过。现在水都有点变昏了，看一下，现在就是这么小的，越钓越小了。按说这个时应该到鲤鱼出现了，这个水也昏啊，现在气温是降了，但水温挺高的。这鱼钓上来身上都是热热的。小伙子，这个好像还行啊。什么鱼？难道要下超网吗？哦呀，双飞，算了，超网不下了。2条杨锅鱼双飞，这条杨锅鱼就大。我的天，这个至少都有2、3两了。等下回去可以称一下。这个在鲤鱼里面应该可以算是个10斤往上的。最后一竿剩这么一点饵了，这个阵口一直不错，从来没停过。看一下这一竿稍微稳一点，搞点收竿鱼。小呀，今天是妥妥的钓完了，饵料也钓完了，现在已经快7点了，天马上也要黑了。鱼货应该还可以，因为这一阵一直在拉。今天可以说妥妥的暴富了，小鱼暴富，还行哦。今天还可以，大部分都是鲫鱼、杨锅鱼、2条鲤鱼，然后还有几个大马可，今天还行，完全 OK， 几斤鱼反正是有的。这一餐鱼反正是妥妥的了，等下稍微小一点扔到鱼池去，然后其他就是妥妥的一餐鱼，没毛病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非常完美。